开始哦，1、2，来。我是翁子宪，好重构老重奏的新主音。这条歌曲的是写童年的这种莫笑莫离，还有自由自在哦，平年一只畅快绚丽，也是这个童年的美好的时光是动像都因的染牵。用版上的做客家童谣的是希望小朋友做得自然、好讲客家话。用汉语来写作，除了做的表现爱讲你的特色，那还那种用汉话来创作，因为每一种系有一种特别的感觉，特别做得感动人。假使这条歌曲流行起来哦，同时咪做得推广咱的客家语言、老客家文化。